知道这个是什么蟹，如果大家知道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一下哦。哇，这个好多，刚才那个螃蟹啊，哇，好多，都是了，好几个，就这种，好多啊，全是了。过来这边看一看。哇塞，这里有一个青蟹。天气冷了，螃蟹也不想动了，躲在石头这里。呀，这个是寿蟹，公的。继续翻。没有，其他地方吗？哇塞，哦，这个青蟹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看到吗？天哪，这个好大呀！看一下肥不肥？哦，这个挺肥的，看看，这个肥是肥蟹来的，这个是公的。看，麻烦好些。咦，今天的收获还是可以的，有鱼有蟹。走，继续。做螃蟹的，有，裙子过来根本用不上，让它也上来。在有水的地方不好抓呀，这个太凶了。我不敢下手，打着，把它捡上来先。哎呦，这样它就不敢松了。可以了，抓到了。这个我看一下，哦，这个超肥的，这个更肥，这个颜色更深了，这个也是公的。今天抓的全是公蟹呀，它还在为保护自己。
捍卫自己。进去，兄弟，进去啊，进去。好了，走走走，今天的收获你看一下，哇，几个螃蟹啊，4个螃蟹1条鱼，太满足了，太满足了。今天好少人过来赶海了，不知道是不是风大的原因，天气也是冷了，所以很少人出来了。刚才那个阿婆都回去了，走，再逛一下。有货有货，过来，看，这个螃蟹躲在泥滩里了，差点没发现它。这个应该是石头蟹来的。它这个螃蟹躲在泥滩里，应该是防寒。就是把那个把它放了，不要，太小了。哇，超多这种蟹的，又是这种我都不知道是什么蟹，有胡子的，2条须，看到没？2条胡子，看不知道好不好吃，就是太小了。虾逛，哦，这里有个虾，我以为是虫，看你吓我一跳，有点像小龙虾，这个把它带走吧。走，今天抓了4个螃蟹，还有1条鱼。现在风太大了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一妹的记得关注我，拜拜。天哪，这个螃蟹把这个爪子咬出来了，这个好痛啊！好快啊！都把它的爪子请出来，让它自己放爪子出来了。哇，从来没有见过这么松的螃蟹，我见过它们打架，但是没有见过。